好，回到寰宇全世界，我們繼續來關注的就是巴基斯坦的總理夏利夫啊，在周末要訪問中國大陸，並且呢，也和中国大陸國家主席習近平要會晤。那外界預料呢，雙方應該也會討論到目前伊朗的最新局勢啊，這個伊朗的問題到底要怎麼解決？美國 Axios 這個新聞網站呢，他們在20號報道，包括卡達、巴基斯坦這些調解方仍然在努力推動啊，美國跟伊朗之間能夠達成協議。但是美國跟以色列兩方呢，現在卻在對伊朗的下一步行動的方向上傳出有分歧，有不同的看法。川普也表示啊，原定19號要對伊朗的新一輪打擊行動，在卡達、沙烏地阿拉伯還有阿拉伯聯合大公國這些盟國領袖的要求下先暫緩。但是呢，納坦雅胡對協商抱持着高度疑慮，不相信德黑蘭會遵守任何和平協議。覺得呢，必須在某個階段重啟戰事，進一步打擊伊朗軍事能力啊，也透過摧毀關鍵基礎設施來削弱德黑蘭的神權政府。而另一方面呢，美國聯邦眾議院的共和黨領袖呢，在21號他們取消了一項決議案的投票。這項決議呢，是阻止總統川普對伊朗的戰爭。眾議院在今年呢，曾經以些微的優勢3度擋下了戰爭權利決議案，那凸顯出呢共和黨內對於伊朗戰爭還有對於川普的支持。Ross， 所以現在美國國會看起來是支持川普繼續的對伊朗的態度。以色列現在當然不用說，更想打伊朗。好，那我剛剛特別提到，現在這個最新的消息，五角大廈的披薩指數。雖然說這是一個非正式的統計啊，披薩指數升高哈。不過川普直到週末前，他的態度還是比較保留的，但他說他一定要在白宮 ，OK， 他要坐鎮在白宮。那他也說呢，沒有他同意，以色列不會擅自行動。你覺得接下來的發展會是如何？我還是認為繼續打的可能性很大。那川普一直給伊朗機會達成一個共識，尤其是在核武。導彈，還有開放霍爾木茲海峽，現在就是這3個重要議題了。那他一直有給這個談判過程一個機會了，今天也是，但是他什麼時候會突然放棄談判，然後再次打開這個軍事行動，這個只有他能夠決定。我相信。以色列不會單獨繼續打。如果川普說 no， 我覺得以色列不會另外。你認為納坦雅胡是受控的，是這樣？是的，因為畢竟他們後勤補給還需要美國的幫助，而且他們要進入選舉，所以我說以色列要進入選舉，所以不可能他在競選的時候，我是違反川普的意願，另外行動，這個可能性不大。雖然。可以說多數以色列人是支持以色列，不管誰執政，繼續攻打伊朗，繼續打到目標達成了，這個算是以色列社會一個共識了。但是不可能以色列總理會在美國說 no 的情況之下單獨打，是不可能。所以這樣川習會後，對於川普本人來說，他在伊朗的這個行動上面，他的一些決策方向並沒有改變，是這樣子嗎？我覺得川習會跟川普怎麼看伊朗問題是完全無關，真的是無關。OK， 那或許中國會有下的動作，比如說會跟伊朗提你最好讓步，但是中國不可能會向伊朗施好大的壓力。我一直認為是不可能。美國也早知道。中國不會交代，沒有交代伊朗的能力，中國本來是沒有的，所以川普，他現在最大的困難是他本來希望這個戰爭是4月或5月會結束，那現在進入美國的夏天，快是6月份了，那就真的是將近選舉或這個夏天這個旅遊的旺季了。那大家都看這個 gas price 那麼貴，那川普就真的要付很大的政治代價。對，所以這個原先已經他所預期的這個時間比他想的時間還要長啊。那當然現在
最新消息傳出呢，就是說伊朗方面呢也在提高戒備啊。那 CNN 也報道說呢，從4月初開始啊，到現在為止啊，6週的停火期間，在伊朗這邊呢已經重啟部分的無人機生產。美國情報也顯示說，伊朗軍隊的重建速度是遠超乎預期啊。伊朗重建的速度之所以遠超乎預期呢，背後的原因包括了有俄羅斯還有中國大陸的支持，另外呢就是美國跟以色列空襲破壞程度不如預期。以色列總理納坦雅胡依舊是指控中國大陸正在向伊朗提供制造飛彈的零件，而如果呢這個伊朗繼續生產無人機啊，那幾乎就是俄烏戰爭我們看到俄羅斯的翻版啊，因為呢像是俄羅斯他們在戰時呢繼續的生產沙赫德這個自殺無人機啊，成為烏克蘭後方大城市還有電力設施啊進行大規模飽和攻擊的核心武器哈。那曲博，你幫我們科普一下，就是無人機的晶片，它至少必須有什麼樣的技術規格才能夠發揮功效？其實無人機有高階、中階、低階啦。事實上，以目前的戰爭來說，哈，低階的無人機就可以達到很好的效果了。所以便宜又好用。对，這種晶片，坦白說，到處都有啦。那當然，據我知道，伊朗可能沒有很好的晶圓廠，它自己應該沒有這個東西。但是要從任何一個簡單的管道進口到這些無人機用的晶片，坦白說，那個真的蠻簡單的，沒有什麼困難。難怪它生產的速度會非常的快速，甚至組裝產線，我認為他們早就已經一體化在運作了嘛。那只要有相關的供應鏈，那些零組件能夠進口拿得到，應該就是可以生產很大的數量去供應這個戰爭的需求。對，所以在低廉成本的情況之下，其實現在這個對抗，如果真的是美國像剛剛 Ross 講，不排除有下一波的假設是空襲或者是攻擊的行動的話，當然無人機呢就趕快要來派上用場啊。另一方面就是針對荷爾木茲海峽的問題哈，因為彭博也報道說，伊朗駐法國大使阿敏內賈德他表示，伊朗跟阿曼兩個國家必須要動用所有資源，以最合適的方式提供安全服務跟管理，而這必然會產生費用。那些因為這條通道而受惠的人呢，也必須支付他們應該要付出的。這句話的意思，言下之意就是還是要收通行費啦。不過，川普是堅決反對的哈，他認為荷爾木茲海峽應該就是免費國際航道。剛剛黃老師也提到了，這是美國視為囊中物的 choke point 啊，這個。要抓住重要的海盜的哈，那所以現階段沒有美國批准啊，川普說任何一艘船都不能夠順利通過。這2天最新的外電也顯示說，其實還是有一些船陸陸續續有通過哈。那另外，川普也強烈的表示，伊朗必須要交出所擁有的高濃度濃縮鈾，美方拿到之後呢，很可能會將這些濃縮鈾銷毀，也強調不允許伊朗保有相關的核材料。可是呢，另一方面，最新的消息是，伊朗的外交部發言人表示呢，如果美國堅持把伊朗的濃縮鈾庫存跟核計劃納入現階段美伊談判的核心，那麼這個很難談，雙方很難達成協議。也強調，現在談判的重點應該是放在終結戰爭，而不是核問題上。黃老師怎麼看呢？因為現在包括剛剛提到荷爾木茲海峽開放的問題，中美俄3個大國其實都已經表態，有表達立場，是希望這個通行費不用收啊，然後也希望趕快的開放啊。那接下來會怎麼處理這個海峽問題？這個第一個啊，我們同樣是收費啊，有不同的說法。有的是開瓶費，有的是洗杯子的錢，不同的名目是吧？哎，對。那你覺得洗杯子好像應該付費，但開瓶費覺得好像沒有，就換個方式收啊？對，清潔費好像應該的啊，等等。那所以這個，我覺得關鍵點是在於你有沒有達到你的目標。今天是因為核濃縮鈾而起的戰爭是美國最在意的是不能夠，還有以色列最在意是不能夠讓伊朗擁有核武。如果濃縮鈾的問題可以解決，那其他東西很可能可以稍微放鬆。但是因為現在就是伊朗這邊的外交部發言人也講到說，如果今天把它放在談判核心的話，那就很難談了。對，問題是你美國現在開的條件跟伊朗開的條件，那個。我不怪川普了，他看一半就丟到垃圾桶，那就永遠是平行線。對，就是因為現在雙方喊價都是喊對方不接受的、不可能接受的條件，可是大家都不能夠拖太久。老實講，美國自己有選舉啊，以色列要選舉，另外就是
它要幾個外部因素會影響。第一個就是油價，剛剛 Ross 講了，對，如果說這個因為能源造成的通膨，那個影響到自己的政治地位，好，這是讓你會轉向的一個方法。另外一個就是石油國家，如果大家想說，哇靠，一家收費不如大家收費，就是說我收了錢，大家都分得到的話，也許會大家會同意。另外一種就是伊朗說我真心誠意啊，濃縮鈾放掉，但是你讓我收費。所以如果濃縮鈾就像先前這個所報道是交由俄羅斯去處理或是類似這樣代管的話，這就解套了嗎？濃縮鈾的問題？那要有條約限制。如果美俄之間是有彼此是有條約啊，雙方遵守條約限制，也許有可能就是有第三國去代管。OK， 所以濃縮鈾的問題、核武這個問題，如果都解決，是不是還有另外一個伊朗提出的，就是所謂的保證問題？